赛博士，不好了！小哈，你别急，有什么事情慢慢说。我刚才在院子里想找燕子小兰一起玩，可我找了好久都找不到她。我还去了她的鸟巢，也没有看到她。赛博士，你说小兰是不是出什么事了呀？小哈，你先别难过，我和你一起出去看一看。赛博士，你看呀，小兰真的不在里面了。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快说呀，赛博士。小哈，你抬头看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小兰原来飞在空中啊。不过她这是要去哪里呀？小兰要和她的朋友们一起飞到南方去。南方？他们为什么要去南方呢？因为冬天很快就要来了，我们这里会变得非常寒冷，自然界里的食物也会变少，所以每到深秋，很多鸟类就会成群结队地飞往温暖的南方，比如我国的云南、广西、海南等地区，甚至有些鸟类还会飞到东南亚去。它们长途跋涉飞到那里，寻找温暖的阳光和丰富的食物。如果条件适宜，它们还会在那里生宝宝。这些鸟类每年都要随着季节变化，从一个地方飞到另一个地方，这种习性就叫做迁徙。哇，从这里到海南到云南，那要很远很远吧？对呀，像小兰这样的家燕，它们的迁徙距离单程可长达12000千米，相当于从北京到上海12个来回呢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鸟类到了深秋就会迁徙呀。不，小哈，事实上只有一部分鸟类会迁徙，它们被称为候鸟。还有一些鸟出生在哪里就一直在那里生活，它们被称为留鸟。像我们最常见的麻雀就是留鸟。啊，留鸟就是留在家里的鸟，候鸟就是气候变了就不肯留在家里的鸟。哪些鸟是候鸟呢？来，坐上我的最新发明——时光飞机，我带你去认识另一种候鸟吧。哇，在天上飞的感觉可真好啊！我都想变成一只候鸟了。赛博士，你说要带我认识的候鸟在哪里呀？小哈，你抬头看。哇，好多鸟啊！而且它们队伍排得好整齐，好像一个一呀。它们是大雁，正从北向南迁徙。长途迁徙非常辛苦，聪明的大雁会使用一些独特的飞行方式，比如它们飞行的过程中会排成一字或人字队形，因为这样的队形会形成上升气流，让大雁们飞起来更加省力。而且体力好的大雁还可以利用队形帮助弱小的同伴。不过人字队形中领头的大雁是最辛苦的，所以这个位置上的鸟儿要经常换。大雁们可真聪明啊！好大的风啊！小哈，你可要当心一点哦。其实鸟类在空中飞行是很危险的，它们随时可能会被大风吹跑，甚至遭遇雷雨或者暴风雪。但即使鸟类迁徙的路途危险又漫长，它们仍然很努力地往目的地前进。看来鸟儿们都还勇敢呢，不像我，每次遇到一点问题就会放弃。我以后可得向鸟儿们学习。看来我们的小哈越来越懂事了。走，我们一起去候鸟们迁徙的终点看看。哇，
这里好美，好温暖。赛博士，这是哪里呀？这里是我国的春城，云南省昆明市。现在我们在的地方就是滇池。你看到远处空中飞翔的鸟儿了吗？看到了，它们看起来好像海鸥啊。小哈，这是红嘴鸥，俗称水鸽子，体型和毛色都和鸽子很像。它身上大部分的羽毛是白色的，因为嘴和脚都是红色的，就被叫做红嘴鸥了。红嘴鸥数量大，喜欢聚集在一块儿。它们一般生活在江河、湖泊、水库、海湾，世界上许多沿海港口都能看到。它们的食物主要是鱼、虾、昆虫、水生植物，还有人类丢弃的食物残渣。赛博士，你说带我来看候鸟们迁徙的终点，也就是说，红嘴鸥已经到达目的地了喽？是的，红嘴鸥也是一种迁徙鸟类。每年深秋，它们原本的栖息地气温急剧下降，食物减少，它们便一起飞到温暖的南方越冬。1985年，几千只红嘴鸥在迁徙的路途中偶遇春城昆明。从那时起，每年10月，它们都会不远万里，飞越千山万水，从遥远的家乡西伯利亚来到昆明过冬。第2年春节后，又飞回他们的家乡，年复一年，周而复始。转眼间已有30多年的历史了。他们很会享受啊，昆明实在是太美了，别说西伯利亚了，就算我住在上海，都想飞到这里过冬了。小哈，事情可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哦。红嘴鸥的迁徙可是非常悲壮的。长途飞行中，它们不仅会遇到自然灾害，例如雷雨、风暴、大雾等，还会被野兽伤害，甚至还面临被人类捕杀的危险。每年的迁徙，红嘴鸥都牺牲过半，只有一部分的红嘴鸥才能到达这里。原来红嘴鸥这么辛苦呀，那我们可要好好保护它们，让它们在昆明过一个幸福的冬天。小哈说得很好哦。经过30多年的相处，昆明市民已经和红嘴鸥成了非常好的朋友。在这里，人爱鸥，鸥依人，人和鸥和谐相处。赛博士，我突然发现，原来鸟类迁徙还有这么多好玩的故事啊！是啊，地球上的生命为了生存，都付出了巨大的努力。它们比我们想象的顽强得多，也神奇得多。当然，鸟类迁徙的奥秘还不止于此。迁徙路途最长的鸟是什么鸟？鸟儿迁徙能飞多高？不会游泳的鸟类又是怎么穿越浩瀚的大海的？它们要怎么克服迁徙途中的种种困难？这些问题你知道吗？这些我都不知道。赛博士，你快和我说说吧。小哈，你放心，这些之后我都会慢慢讲给你听的。不过今天我们已经出来很久了，先回实验室吧。好的，赛博士，我也有点累了呢。时光飞机返航。小朋友，我们今天认识了3种会迁徙的鸟：燕子、大雁，还有红嘴鸥。知道了它们为什么迁徙，也知道了它们在迁徙的路上需要克服很多困难。小朋友，你都记住了吗？你可以把这些讲给你的爸爸妈妈听哦。关于鸟类迁徙的故事还有很多，我们下节课接着讲哦。小朋友，我们下节课再见喽。我是爱问问题的小哈，小朋友们，
我们下次再见喽。